夏天天热必吃的8道凉拌素菜，最后一道价值100万。第一道，在家炒空心菜怎样做才能翠绿不发黑？今天这个做法特别简单，不用焯水，也不用过油，做出来比饭店里的还好吃。首先把空心菜用刀拍几下，再切成段，加1勺盐，放入清水浸泡10分钟，再用清水多清洗几遍。我每天分享一个做菜的小技巧，免费的关注记得点一下，以后想吃不会做，随时都能找到我。控干水分备用，油热倒入蒜末和豆腐乳，中小火炒香，放入空心菜，保味加点盐、味精，大火翻炒至断生即可出锅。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空心菜特别的清香爽口，学会了你也收藏试试吧。第二道，夏天你要是抱着碗吃不下饭的时候，你可以做这道凉拌黄瓜，清脆爽口还紧硬。拍好的黄瓜放入碗中，水开倒入腐竹和木耳，煮1分钟捞出，挤干水分放入黄瓜里面，放小米辣、蒜末、香菜、10几粒花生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酸辣凉拌汁，里面添加了蒜蓉和辣椒，已经调好味道了，其他的任何调料你都不要放，可以用它来拌任何凉拌菜。家里备2瓶，以后想吃凉拌菜那就非常的简单，用我的手简单的拌一拌就可以开吃。夏天喜欢吃凉拌菜的姐姐拍单试试，以后又多了几道拿手菜。第三道，为了夏天能穿上漂亮的小裙子，晚餐我经常给老婆做这个凉拌菜。水煮菜要是吃腻了就换这个吃，先把金针菇切去根部不要扔，用手撕成小肚，再把菠菜改刀成长条状，开水里面放盐、食用油，放入金针菇和胡萝卜，再放切好的菠菜，烫1分钟，再捞出来过一遍凉水，口感会更加爽脆，攥干水分。只需要放一点这个海天酸辣凉拌汁，里面还添加了蒜末和辣椒提味，比例都是调配好的，其他的什么调料都不需要再放，随便的拌一拌即可开吃，味道特别棒，酸辣爽口，想吃的姐妹可以拍一单尝一尝。第四道，你一定想不到，茄子不用炸，一样可以软烂入味。炸过的茄子不仅浪费油，还不健康。首先把茄子上锅蒸20分钟，再撕成条，油热下蒜末豆豉、青红辣椒，炒香后下蒸好的茄子，调味加盐、鸡精、生抽、老抽、蚝油，再来1圈锅边醋，大火翻炒1分钟即可。茄子像我这样做，软糯入味，比大鱼大肉还好吃。学会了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五道，我是万万没想到莲藕这样做酸辣脆爽，今天这个做法估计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如果旁边没人的话就赶紧收藏吧。首先把树上摘的莲藕切厚厚的薄片，水开倒入莲藕，加1勺盐、白醋，煮个20秒，过一下凉白开，这样吃起来更加脆爽，还不容易发黑。然后加姜末、蒜末、辣椒、葱段，用热油激发出肉香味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酸辣凉拌汁，里面添加了芝麻油、蒜蓉和辣椒提味，都是大厨根据比例调配好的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放，再也不用准备一堆瓶瓶罐罐了，有条件的放点香菜，然后用我性感的左手抓拌均匀就可以开吃。这样拌的莲藕酸辣爽口，好吃又紧。第六道，天气越来越热了，下班回家不想做饭，就花5分钟做一碗这个酸辣凉拌面，酸辣过瘾，关键是做法还很简单。水开下自己爱吃的面条，煮3分钟，煮熟捞出过一下凉水会更劲道，放黄瓜丝、胡萝卜丝、香菜段、花生米。好吃的关键是这个大厨调配好的酸辣凉拌汁，它里面添加了蒜蓉和辣椒，1瓶就可以代替各种油盐酱醋，用它做各种凉拌菜都特别好吃，其他什么都不要放啊。再像我随手这么一拌，酸爽过瘾，简单又美味。第七道，这个不加1滴水的腌辣椒可是夏天没胃口的下饭必备神器。树上摘的青椒打上10字刀，再把它切碎，小米辣一样也切碎，放入盆中，加蒜末、白糖，白糖能去除辣椒中的苦涩味。我每天都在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就麻烦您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感谢。锅中油热炒香姜片、洋葱和香菜，放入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、花椒，给它继续炒香，炒至焦黄捞出，加1小碗生抽，小半碗陈醋，少许老抽，中小火熬至浓稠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把切碎的辣椒放到一个无油无水的容器中，倒入放凉的料汁，腌制4-5个小时就可以开吃了。这样做的腌辣椒清脆爽口，用来拌饭、拌面条都特别开胃好吃。第八道，这是网上最近很火的凉拌毛豆新做法，大排档一份就要98，自己在家做成本只要几块。首先毛豆剪掉头尾，倒入适量的清水抓洗1分钟，这样能去除表面的灰尘和脏东西。水中加1勺食盐入个底味，1勺食用油是烫出来翠绿的关键。水开倒入洗净的毛豆，焯烫1分钟捞出，过一遍凉白开，口感更脆嫩。加蒜末，喜欢吃辣的放小米辣，调味只需加这个，
大叔按比例调制好的酸辣凉拌汁，里面添加了蒜蓉、辣椒和芝麻香油提味，其他任何调料都不用再放了，一瓶就能代替一大堆瓶瓶罐罐。最后抓拌均匀，浸泡半小时更入味。这样做的凉拌毛豆清爽又解腻，比大排档的好吃多了。